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闲人胡说话，脑栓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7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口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恭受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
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晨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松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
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升楼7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肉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敏洪之庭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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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威师德，谢谢点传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谢谢丽明姐导读，谢谢大德，大家晚安。诵经谢谢诵经，晚安，拜拜。大家晚安喽，拜拜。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晚安。